好，开始。无声哦。哦，来。无声，无声，即马毋知有声无？来，我先出去，再过礼拜啦吼。好，安尼有声无？先甲我留位一个好无？有啊吼，好 ，OK。哦，我拄则读起来，伊基别克内底即个各怀疑事件吼，甲自头到尾甲读一遍，结果拢无声，歹势，我毋知，无注意到。好，我就无搁定读啊啦吼。为什么我会读这呢？因为我想讲各怀疑事件是毋是1651年？结果毋是啦吼，是1652年吼。所以是咱后一年才会读着，咱即马读1651年吼。今仔日要读1651年3月初8，对遮开始吼。好，3月初8，好天透南风。哦，所以拄则我讲即个，恁可能无听着吼。因为我对台湾离开台湾了后，转来到遮吼，伊个时差巧了无讲介拄好哦，6、7点就爱困觉吼。其实我今日就做到7、8点，嘛是佫足爱困的吼。好，不管了吼，咱就今仔日开始来读。应该即嘛应该较好啊，精神较好啊吼。1651年3月初8，好天透南风。长官阁下约伫咧暗时啊，开动伊的随从自即个普罗宾西亚转来到即个城堡。拄则伫伊基别克讲，因为各怀事件了后吼，所以才感觉讲有需要伫咧即个普罗宾西亚起一个堡垒啦吼，即座城就对啦。堡垒应该是堡垒，就是迄个赤坎楼吼。但是荷兰人是叫做即个 provincia 吼，应该 Fort provincia 吧。但是即马即个读着即个 provincia 应该是即个地名尔吼。好，3月初9。风甲天气悠然像昨昏，有一只胖船对此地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坐18个人，再有4担蚵仔、8担咸鱼、11担糖水、2担虾仔，甲120尾的乌鱼。3月10号，规工拢是晴朗的好天。哦，我才想着讲。我家己的腔口吼，我即抓转去的时阵，我听台语的即个台语的拉里奥电台吼，伫身着听啦吼。我毋知影啥物节目啦吼，我本来想要甲录音落来，但是都无介方便。手机传好的时阵，人已经结束吼。就是主持人伊迄是会当 call in 的吼，有一个。我哩上口音，爱讲的就是我即种腔口吼，而且是足顺的吼。啥物叫足顺的？伊讲你，伊袂讲你吼，讲你吼。这是较早阮阿公因的发音吼，讲你吼。这实在互我感觉足怀念的。我就想要甲录落来吼，因为我知影应该是新竹人吼，就是无录着吼，真拍算。
好，来，咱继续读落吼。3月初10，1651年3月10号，规工拢是晴朗的好天。透早，约落伫咧天光以前1点钟，长官阁下该动议员以及伊的阁下的其他的随从，搁再一次航空洽侃，要去主持南区的地方会议。所以搁来个南区会议。伫咧日头穿起来了后呢，到遐站来到 Provincia 市镇的南区社区南区村社的长老，顺利由伊阁下来欢迎了后，就都拢去迄寡岛啊遐入座。会议也按照老习惯，甲本个月7号伫北区地方会议呢所宣讲的各项要点，由团导 Hans Ohoff 以及其他的翻译员用大白人、排湾族、甲鲁凯族的语言，以阮的名义来宣讲。为了这个目的，先由该团导对荷兰话来翻译做大白人语。甲因讲，现在因的任期已经届满，按照阮的做法，长老必须要逐年来更换，不离个因有一寡人或者是大部分人，因为有理由，将会搁再互因继续留任1年，但是因绝袂当因千万毋通讲认为讲因会因为安尼来永久来摕即个迄支quyền糖无毋是永久的就亲像讲所继承的财产安尼来永久来持有，毋是因必须要伫末年搁再一次来交行迄时因有可能被辞去长老的职位。如此来宣讲了后，就按照下述的顺序来叫唤迄寡村社。有一寡长老来干辞职，但是大部分如头前所讲的来干继续留任。好，过来又阁是要读即个人事命令我先讲起，我即撮去拄则讲起拄则读国华的时阵，我就讲啦国华敢若是伫咧营空迄到位遐咧做事我即撮转去伫咧有去台南的时阵，有去迄个历史博物馆敢若就伫营空遐啦历史博物馆内底有即个荷兰人开地方会议的一寡图若有兴趣去遐的时阵，会记看好 ，OK。我感觉历史博物馆的迄个安排小可有一点乱啦感觉。另外是，我即阵转去我感觉，譬如讲，我有带阮查某囝去高雄高雄的迄个叫啥？就是英国的迄个算大使馆嘛，我袂记了英国一个伫咧西海湾迄个山顶遐因为一个英国人所留落来一个那敢若城堡安尼我去遐看，我感觉足失望的就是即马迄个，我嘛毋知要怎讲我是足失望的。即马内底迄个安排已经无法度互你感受到迄当阵荷兰日本人伫毋是歹势，英国人伫遐咧生活迄种情形因为内底已经足商业化，而且伊的说明啥其实拢无打出来，无打出来，所以变伊佫用一个迄 QR code， 叫你家己去连 QR code 去网络顶看，你想，实在是较早迄鬼蛇迄牌啊摕掉，迄个是叫啥物馆我袂记，我先查一下好了，直讲袂出名，真艰苦。
地图。叫做英国领事馆吼，打到英国领事馆。伊的这个领事馆的遐应该算地下室嘛，就是上价站遐啦吼，一个算地牢吼，伊一个地牢，所以微啊吼啊，但是我即阵去吼。伊敢若刻一个 QR code， 叫你家己去试去看吼，啊，所以我频繁去试啦吼。阮查某囝看，讲哎呦，这什么所在遮恐怖啊？因为暗烁烁安尼，啊无迄个说明的牌。但是我较早去过时阵，迄个鬼祟牌是有伫遐，所以我知影迄个位仔是地牢啦吼，就是犯罪人伊会甲关喺遐。啊，但是足失望的，就是讲为虾米该甲安尼吼？毋是逐个人去看，拢手机扎伫身躯顶哦。那会安尼我就想无吼。这是陈其迈迄遐吼，伫即只做了无好诶所在，当然毋是伊啦吼，是迄个文化局吼。啊，伫台南诶时阵，即个国立历史博物馆啊。我感觉伊的即个安排内底有较乱一丝啦，吼。啊，另外我阁有去文学馆吼，文学馆我已经袂记得我啥物失望法哩，就是我即道去看，就侪拢互我感觉真失望啊。好啦，咱转来继续读吼。即寡张老师伫个大目连，张老师读古美吼，苏拉棒Matisse 和一个外号叫做欧玛的即个 Gover， 欧玛是阿嬷的意思啦吼。因拢亲自来出席，所以拢互因继续留任一年。头前两个人因为指挥兰西所以该严厉来该训斥，但是呢特别来学了马蒂斯，因为伊善用伊的职权伫 Verovoran 马里论张老师 Ove、Sarkodis、Salondin 和Tidara， 因也拢来出席即个地方会议，对因的良好的表现来甲因学乐，也互因搁再一次来继续留任一年。伫阿高，张老师 Surim 别托 Juris 的顶人，瓦吉拉和辛号只有一个 Juris 来出席，其他三人拢派因的随从送因的罐汤来。Surin 是因为受伤，辛号是因为破病，而即个瓦吉拉是因为年老无法度行，所以来缺席。即个人首先就被剔职用就先该骂就对啦因为因的教堂最近又搁被烧歹去。你要讲是伊被因的居民来挑工来放火烧掉因此就严厉来责任因必须要来甲因阻挡，也劝诫因将来爱和即个北湾人，北湾是啥？毋知北湾啥物人做好处边和平相处，也袂当反对因来即个边地来徛起等等。这四个人拢互因继续来留任。伫塔楼，张老师外号叫做 Thomas 的 Samatavisi 和别号叫做 Adam Tamatavang
这两个人拢来出色，所以互因继续来留任。因为长老塔邦加和迪拉吉这两个人伫咧对塔罗迪干人作战的时阵死亡，因此另外佫选两个适当的人来接替因的位置。又佫因为该社真大就是塔楼社因此佫加设第三个长老。这三个新的长老的名，应该是三个长老，三个新长老，因为伊安尼写是看无到底是设第三个还是设三个因为即嘛有三个人的名是 Varis Tama 伊动，Varis Tama 伊动这是一个 ，Raki Tamadova 这第二个，Tame Long T So Up 这是第三个应该是佫加设三个啦毋是第三个。伫 Sonabuch 这个村社伫 Varigos 做长老来代替个新的长老叫做 Bono， 伊也和上述的 Bono 的官夫来结婚。对新塔楼社，这是对山区落来，伫咧塔楼社附近所建造一个小社塔马带着伊的quyền汤来出色，要来接替个新的长老帕西金的位，也来劝勉伊爱有良好的表现了后，就入去做长老。伫大德基。长老叫做 Tivalis， 因为表现良好，赠送伊2块康安布，并且予伊继续来留任，并且立即个 Barin T Watson 来接替第一个长老 Tivalin 的位，立即个 Wiron 来接替 Cavalry 的位。该 Cavalry 头前写做 Cavalry， 因为谋杀案，最近军队出征南方的时阵，已经被斩首。就是讲迄个 Cavalry 啦被斩首。伫历历社长老是塔巴相、巴拿波朗、塔苏瓦和沙邦，这两三是4个即群人拢亲自来出色。因为团队 Hans Orhoff 正是讲因的良好的表现，所以就拢来互因来继续来留任。伫家庭长老 Carabon 和 Savon 这两个人，头前迄个叫做 Carabon 赠送伊2块康安布，并且后边即个叫做 Savon 的人赠送伊1块康安布。因为因一直对经由该处前往避难的阮的荷兰人来甲因协助，并且立一个别号一个外号叫做 Hendrik 的人毋是 Hendrik 写吧？毋是歹势，是伊的本名叫做 Ronnie， 但是伊的外号叫做 Hendrik 入去。和另外一个叫做 Arimo 来替代起一个长老来做长老，就是另外2个长老啦死掉一个叫做 Labais， 一个叫做 Sagodis头前写做 Labais Labais 头前写做 Labais。因为长期破病，而即个 Sagodis 是因为啉烧酒，完全无适合担任指挥的工作这是家庭社。伫放沙社长老 Nanoe， 因为伫咧几个场合对阮的荷兰人服务良好，所以呢就赠送伊2块康安布，伊和 Arimo。以及沙翁拢继续来留任，并且立一个名叫做 Olim 的人来取代塔马拉韦来做长老。伊因为指挥懒散
指挥兵团指挥啦，所以来改编辑。下面的村社是伫个龙桥地区。好，来，这个龙桥地区。龙桥地区对卡里东岸长老提索诺站已经有3年连续拢无亲自来出席，现在又搁派因的兄弟叫做Maran 早的管汤来，规说讲因为年老不便行走，所以呢来缺席，所以搁再互因继续来留任1年。伫龙桥，歹势，下去吼。伫龙桥即社已经分做2个社，另外一半称作林镇吼。长老叫做卡巴甸，是已经已故即个君主，就是已经过身的即个君主啦。塔尔上岁后生，伊摕到该君主的权汤来出席。因为无听讲对伊有任何的怨言，所以搁再互伊继续来留任1年。对林镇就是龙峦即社是对龙桥社分裂出来，指挥者是博高罗。伊亲自来出席这个电话会议，也入去做该社长老。对芒术社长老叫做提达拉高多，也继续连续3年无来亲自来出席。因此，伊的权汤已经被汉道汉斯奥霍遵照阮去年的命令，暂时来甲伊收回咯。伫这个期间，伊学习遵办电话会议的工作。含阮的命令，如果伊想要请求互伊一个权汤，并且来答应改过自新，就爱搁较你就爱歹势。讲即个芒术的长老啦3年无出席，所以权汤被传到汉斯奥夫遵照去年命令来个暂时来个收回。伫即个期间，命令伊来学习遵办电话会议的工作，含阮的命令。如果伊请求互伊一支权汤，并且答应要改过自新，都爱甲伊训斥一番，然后劝勉伊啊表现良好，并且命令伊伫后一次电话会议亲自来摕权汤。不过，伊一直顽强不顺。含公司反叛敌对吼。伫 Colonos 长老叫做 Tita Marlin， 含去年相相亲自来出席，所以可以继续留任。副主，这一个副主吼。达起社现在已经完全破坏荒废了，权汤已经由传到奥霍收回，人拢已经去其他的村社来徛起。伫个巴兰吉长老提督甲今年，这是什么意思我袂记啊。伫巴兰迪斯长老提督甲今年无来出席，也无派人来，因此命令团到汉斯奥霍去调查伊缺席的原因，然后来提出报告。对卡西里这个社长老提加拉庙也无来出席。对库古斯长老提巴多洞同款嘛无来出席。因此命令团到汉斯奥霍以后也爱像对上述的别人社安尼去调查这2社情形，并且提出报告。对这个沙底社长老
迪路易斯也无来出席，但是和去年相相派伊的团员，佮个迪马林来送管糖来，因此命令即个迪马林转去爱甲因的主人讲，如果明年的电话机无亲自出席，哎呦，大家对上面。伫南即个索多罗吼，长老即个迪加比无来出席，也无派人来，因此命令团队奥霍都该当作缺席来处理。伫个友好的巴巴拉斯吼，这是一个只敢若有5户的小社，执政的提萨拉罗无亲自来出席，但是派伊的仆人叫做卡辛来请求一支新的管藤，因为伊的管藤以前伫咧讨伐反叛的即个巴巴拉斯的社的时阵，就是即个巴巴拉斯社的时阵，来叛去咯吼，所以就交一支新的管藤互上述的加辛尼克。互伊早转去交的主人。哦，对反叛的巴巴拉斯长老卡瓦克今年也亲自来出席电话机，阮来请求完全的和平，就如以前也团队汉斯奥夫请求过的安尼。拢答应将会改革自新，因此上述村社来剔职因以早的作为，并且加以劝勉了后，再度接纳做阮的盟友，并且为着这个目的，搁再交一个新的管藤予这个卡瓦克。过来是伫 possible， 伫托古堡长老叫做伫多国和沙罗来两人拢是妇女吼，拢是妇人人。和去年相像，拢无亲自来出席，只敢若派因的仆人。两个仆人拢名叫做不尼哦，所以就送因的管藤来。因为对该社无添任何怨言，所以这两个妇女搁再继续互因留任1年。
那不是。
歹势，读甲困去啦，实在是歹势，读甲倒久去，这时差超无好。好啦，咱今日读到遮啦吼。明仔载原来是会当来读，但是我实在无确定我有咋读，我著读好。好，今仔日到遮开放。tomato，我要关房啊呢，歹势。